老板，来条鱼。老板，这鱼鳞不用了吧？不要了，这可是好东西啊！哎呀，亮哥哥，你讨厌？吃完了。好饱啊！ 亮哥哥是谁？抖音。今天可怜了，大米吃完了，只能煮点面条吃了。哎呀，没办法，没有那个，哎，拿点小螃蟹煮吧。你这咋整呢？是不是？嗯，愁死了。哎呀，嘿嘿，叫！哎呀。 这关键是没有米了，那来点水吧。哎呀，你要喜欢吃那个面条的话，咋的还想出来咋的呀？你要想吃面条的话，你就来个红心，我看有多少人想吃。我靠，这还要夹他呢？给个红心，一起吃面条。抖音。 走过这间咖啡屋，忍不住慢下了脚步。你我初次相识在这里，解开了相约的序幕。今天你不再是座上客，我也就恢复了孤独。不知抖音。 我和你飞到蓝蓝的天边，我和你种下满满的花园，我和你分享暖暖的光线。再靠近一点，再靠近一点，我和你就像蓝蓝的天边，我和你就像满满的花园。抖音。 抖音。 又想耍我，我们换人吃。哥，大碗应该给你啊。不行，大碗必须给你吃。我去，西瓜还能长出鸡啊！ 抖音。老板，这次开始飙了吧？飙了吧？哎呦我的妈！这次我赚了。一二三 ，Let's go！ 就算世界与我为敌，我却喜欢你。 超喜欢你，不能分离，我只相信这个真理。这次过瘾了。
抖音。我愿为你放下全部。老板，这不要了吧？嗯，这只想让我来读。这是好东西。红色彼岸花，花瓣遍地撒，谁会在乎他在哭泣呀？鱼干好吃，下次再拿点。Mm-hmm.